一个人花1688吃一顿高级日料盲盒，主厨做啥我吃啥，到底值不值？这是我见过最丰富的一碗冻饭。 可以吗？好好吃。拼了，跟你。我就一个问题，1688能吃饱吗？哦，那肯定能吃饱。真的？对。如果吃不饱呢？你吃不饱。Hello， 这里真，今天带大家吃个不一样的。我预约了一个1688的高级日料盲盒，厨师做啥我吃啥，连菜单都没有，让我们去看看吧。哦，对了，吃之前我给大家准备了一个惊喜，祝大家2025新年，给大家拜个早年。Hello， 我到了，你好。 我这边有预约，哇，环境好漂亮啊！谢谢。咱们今天就看看这1688花的值不值哦。这边还写了我的名字，整体感觉有点像那种私厨的感觉。然后这边有什么忌口或者过敏的？啊，没有。我们主食的话有寿司和腐饭，需要哪一款？腐饭是什么？腐饭的话就是那种意式的砂锅做的。两个都可以吃吗？对，都可以啊。那两个都要。对，就一样来一个好了。用餐过程中有什么问题，直接跟我说就可以。好。对，因为我们随时都可以调整。 我就一个问题，1688能吃饱吗？哦，那肯定能吃饱。真的？对。如果吃不饱呢？你吃不饱，看来胃口挺大的哈。我们流程走完，那到号里面，如果你没有吃饱的话，基本上送的也都是碳水，寿司啊，然后那个海鲜冻饭啊，那多少都会放点碳水在里面。啊，没关系，能吃饱就行。这是今天的食材是吗？对。这是什么？ 前菜对，今天的第一道的话就是一个日式的茶碗蒸，里面我们搭配的是小青龙，碧色的是一个银杏。小青龙。对，小青龙。芡汁的话，我们是用小青龙的虾膏做的一个芡汁。我们还要加收10%服务10%费。的服务费是多少？168。对。哇，那这有什么爱吃的吗？我都爱吃。等一下被黄了一下，168的服务费。是的。这到你们兜了吗？ 到我们老板兜。对，那让你们老板给我来服务，尝一下吧，今天的前菜。这个虾肉很 Q 弹，尝一下这个鸡蛋，带着鲜味儿的鸡蛋，好喜欢这种边吃边听人讲解的感觉。以前都是我吃，然后给大家讲解，现在就是我吃，有人给我讲解。鳕鱼脆片。鳕鱼脆片哦，这是小零食是吗？蘸着这个酱吃。 好吃，吃完了可以续。可以啊。好，很有层次感，特别脆。第二道是素物，素物的话就比较开胃。我们用松盐蟹给您开一个出冻。精不精致，就是一口的量，带着小花花一起吃。酸甜，酸是这个酱汁，甜是那个蟹肉。我是自己喜欢做饭，然后过了几年，去了16年去的东京学的这个。我妈咖塞是不是指的就是寿司？不是，那个我妈咖塞的话，在日本里面就是拜托的意思，就是拜托主厨，今天我出什么你们吃什么，就跟开盲盒一样。今天的沙西米。这个河豚怎么吃？可以搭配前方的葱段，还有红色是一个罗布尼，对，放在那个河豚上面，不用放完。没事。这里有3片，对。 3片一起吃，可以。尝一口。脆脆的。这个是什么？翅背。这个刀工挺漂亮的。哇，这个好脆。我刚才不是翅背摔了一下吗？为什么要摔一下呢？就是因为翅背是活的，摔完之后它的肉质会收缩，然后就会紧，你的吃起来又脆又甜。甜。这个是什么鱼？ 这是狮鱼，这个颜色渐变色，还挺漂亮的。狮鱼的话，冬天特别肥美。哇，好软啊，入口滑滑的感觉。就是金枪鱼的大指，然后我选用的双酱那个部位，它纹理跟雪花一样。真的。对。所有好吃的东西呢，超过10口它都不好吃。所以我们尽量每道菜让客人在10口以内吃完。这个是什么？这个。 我就先不跟您说。好。对，你先尝一下这个。剧透了是吗？在吃的时候可以蘸一下中间的酱，然后裹满右边的粉末一起使用。尝一口。是不是入口即化？跟冰淇淋一样。比冰淇淋还能化，蘸点这个酱，然后蘸满鹅肝，满满的。酱油。右边的话，我们搭配了翅背2片狮鱼。这好好吃，这个鹅肝甜甜的，有点葡萄味儿。 刮干净，跟我在日料店吃的那个精砖的包起来那种锡纸包起来的不一样。
后面的话是一个碗物，就是热的。这个汤的话就是用日式高汤做的一个轮骨，里面搭配的是鲍鱼。好鲜！你们吃过鱼头豆腐汤吗？这里是它那个鲜度的10倍。哇，鲍鱼。因为很多人其实吃鲍鱼好入味啊。鲍鱼的话，这种是日式的做法。是萝卜是吗？对，这是一个盘菜，盘菜呢也是萝卜的一种。不是有那个说法吗？冬吃萝卜夏吃姜。这个海胆松菌也算特色，因为它没有其他东西，就纯海胆，直接拿手是吗？对，直接食用就可以。你就扎了一片用树叶，一大坨的海胆，好虔诚啊！来一口。冰冰凉凉，好丝滑。吃完这道时候可以解腻，吃东西。这是一个法国的黄玉生，熟的吗？还是刺身的？生的，尝一口刺身生蚝。因为好的生蚝不用做熟，做熟了之后它的营养成分就结束了。对。那你们今天就猜我1688能不能吃？要不先给他们打个招呼，把炒饭的东西准备好。炒饭。做一个鸽子汤。鸽子汤。吃出了坐月子的感觉，这个味道。很健康，很鲜。就要我们不仅要吃好，我们仪式感还是很重要的。我也想要。可以把虎口给我。这个就是情绪价值吗？对，这是仪式感。它那海胆上面亮晶晶的。对，他说我们菜是一道一道的。这海胆真的很好吃，特别鲜美滑嫩。这是一个贵州的酸汤。贵州酸汤。对，我们自己发酵的。用西红柿、生姜还有辣椒。鱼呢是一个白干椒。这个鱼肉好紧实，好嫩。好酸。再算一是钱。刚才您吃的是一个双酱鱼，然后我们这个就是蛇腹，这是完全不一样的。那个蛇腹不是我们套餐里的是吗？我懂。开心啊，免费尝到的一小片，它这个油脂确实挺厚的。然后那个这个是我们今天的第一份。油脂好多，很厚实，很醇厚，但不像肥鱼那么腻。今天小庆鱼，然后再吃鱼的辣椒，每100个里面有一个会辣。希望我是100个里面的那个幸运儿。辣的就是餐费大喽。对，一口闷。哇，好香的那个炭烤的甜辣椒。我不是幸运儿，这个就是深一点的。我以为深一点的就是露一点点红，我发现是全红。谢谢。这个上面这个是什么？我的那个黑松露。黑松露啊，我最爱温泉蛋了。后面打散了之后，然后把和牛放到那个。对，当然你这个吃法也不是不对啊，我们每个人都有自己的吃法。那夹起来，这样不更好看吗？对吧？没有，对，说的是鸡蛋。哇，这个牛肉好好喝，这个奶香味跟我以前吃那个牛肉上面奶香味不一样。所以只要组织足够，真的就 OK。全场我的盘子最干净。我等会可以给你再做一份那个海鲜冻饭。可以，捞着了，捞着了。这里有什么喝的吗？它比食物弄少，苹果汁有点。免费。好，那个泡汤啊。柠檬水呢？那来杯柠檬水吧。终于上主食了，银鳕鱼腐饭是我喜欢吃的那种感觉。必须得吃。对，必须得吃。好喜欢日料店里面的米饭，感觉特别饱满。啊，对，这个是京都的日光大米，它那个会比较胖。炒饭是有点甜甜的味道，看上去油润，但是其实不是很油腻。然后需要调整的话和我说。碳水的快乐从来没有感觉到这么快乐。应该吃过。再给我来一碗。一口饭。这已经好了是吗？这是姜片，手时候还没握，然后直接收就行。直接拿手是吗？啊，对。它下面的饭也调过味儿的。这是一个醋饭。醋饭。真的。好吃。OK。OK，就这样。好。那这个感觉好漂亮啊。肉会更脆一些。对，这个是脆的，然后小猪家呢是糯的。糯的，刀这边可以先尝一下。学到了今天。油糯鱼。这个刀工 OK 不 OK？ 也是我们店的招牌。对，海胆手卷。然后吃完海胆手卷呢，我们就要。很糯，很有嚼劲。哦，就结束了已经。对，如果你这边吃饱的话，我们就结束了。我知道你还没饱，是吧？就跟没吃一样。转一下还有多少鱼还没给你做，就很。哇，
这特制的是吗？海鲜肉饭。海鲜冻饭，哇，捞着了！这是我见过最丰富的一碗冻饭的半圆，特别丰富的一口。可以吗？好好吃，各种口感，有脆脆的，有糯糯的，还有滑滑的海胆，好鲜甜的一碗饭。想不想来一口？这是我吃过最丰富的一碗冻饭，也是最开心的一碗。新的一年我要更努力，争取来第2次。它每一块鱼切的都挺精致的。为什么我感觉我看你吃饭我都觉得香呢？真的？我都看饿了吧我。看你吃饭我都把我自己看饿了。对，这吃饭好香啊！对，吃完会让我有种触觉，我做的有这么好吃吗？好吃，对吃饭比较虔诚。啊，谢谢。对，看把我看饿了。我一般吃到寿司前面那一块我就有点饱了，因为吃完了。你说的都超越自己。主要还不胖。对，这是一个鳕鱼的白菜。白子的话是这个季节特别好吃。萝卜泥把它打散。那个是。我刚才说当一烫了，这个打出来一个可干，有点烫的那个。对。哇。看来是含量很高。然后。哇，它入嘴之后直接化开来，就好像里面就裹了一层水，很厚重的水一样。这个又是一碗碳水了，乌冬面。好精致的乌冬面。乌冬面是这种挂面。我们用的是一个稻田的乌冬面，它不像我们平时可能去外面吃居酒屋那种是粗的嘛。对。对，那种是冻的。确实挺清淡的 ，DIY 一下。这个比挂面更顺滑，更有嚼劲一点。今天喝汤喝饱了。我再给你们握几瓣寿司。主要是我怕你今天握的手酸都握不饱我。不会的饱吗？没有。有一点。而且受你的感染，我发现今天大部分吃会很能吃嘛。好有爱的镜头，又在骗你们生娃，又来了一个手握。是那个糯糯的那一块。翅背。脆脆的口感，特别鲜甜。这个是这上一个大只。继续投喂。这个纹理好漂亮。这块油脂特别厚，吃不进2口。这个剥皮。我经常在网上看一些博主吃那个剥皮鱼啊，今天终于也是吃上了。脆糯的口感很适中。鲜烤鳗鱼，感觉你们做这个是有手法的。这个鳗鱼看的可嫩了。哇，特别嫩，这个照烧酱刷的刚刚好，不会很甜腻。这个也给你。这个整个都给我了。对。今天也是被我捞着了。这是一个帝王龟。帝王龟。要不我就分一分，大家都来一点。可以。不给你一个人。好。这样还是你多一点。谢谢。不一样的三文鱼，看看跟我们以前吃的有什么不一样。哇。吃完之后发现没什么太大。这个它好糯，嚼到后面特别鲜甜。今天这个是超出版的盲盒。有点烫。啊，炒饭，和牛炒饭，真给了一碗炒饭。有点干，不过还挺香。这个和牛是焦焦的，好香啊！汤泡饭，我小时候可爱吃汤泡饭。你吃这边的话，吃汤泡饭，就把卫生汤倒进去。光盘行动从我做起，这个是我的哇。里面有红毛蟹、皮皮虾，还有鱼生。这个皮皮虾是真的是带黄的，品质给的好好。又幸福到了，怎么办？给你切完之后一口一个。好的。哇。加油啊！你没吃过，今晚就不要煮了。因为还有一个，还继续煮吗？不，我们见过裹黄瓜、裹火腿肠的寿司，但是你见过这种豪华刺身的寿司吗？上面还撒了黑松露，更豪横了。这一个还挺大的呢。
给你们看这个横切面漂不漂亮，满口都是鲜味儿。要不就稍微。每一口都能吃到好多好多刺身的感觉。怎么办？把1688的我妈咖啡吃的自助，那这边就给你看。一份接着一份。寿司上能抹点鹅肝吗？可以可以。鹅肝寿司。入口即化。鹅肝跟这个刺身真的好搭呀。结束了。觉得这个1688买的是一个让你心情愉悦，然后还有一个对生活的努力吧。希望下次还能再来。开心。你们觉得这1688花的值吗？好了，今天视频就到这里了，感谢你的观看，咱们下期见，拜拜。